以死亡作为代价来抚育下一代，是我无法抗拒的使命。即便身体已经开始腐烂，但在彻底变成一滩腐肉前，我仍要拼尽全力回到出生的地方，用血肉铺就最后的归途，是自然赋予我的终极指令，也是基因里写死的宿命，逃不掉也舍不开。我叫鲑鱼，又叫三文鱼，我的生命始于这条清澈的河流。河床上的沙砾是我成长的摇篮，那时的我还是一枚小小的卵胚，水流轻抚我的卵壳，就像母亲温柔的双手扣紧我沉睡的穹顶。在卵壳碎裂的微光中，我第一次看到了这个世界。起初我的世界是飘摇的、混沌的，但当我奋力顶开那最后的束缚时，眼前的景象豁然开朗。这里溪流潺潺，石隙间游弋着绚烂的光斑，如同揉碎的太阳落入水中，墨绿色的水草在水中摇曳生姿，犹如水中的舞者，为我这初来乍到的小生命拂去一丝不安。无数和我一样细小、闪烁着荧光的同伴在石隙水草间穿梭追逐，我轻摆尾鳍加入其中，与他们一同游弋、嬉戏、成长。相对于我惨烈的一生，这段童年生活是我为数不多还算得上片刻的静好岁月。第3年的春汛如约而至，水流裹挟着新生的冲动变得迅疾而鼓荡，我与万千兄弟姐妹汇成一道洪流，身不由己地被推向未知的下游。两岸的森林与山崖急速倒退，家乡的轮廓在身后淡去。我们被水流牵引着，离开熟悉的故乡，奔赴新的目的地——大海。广袤的太平洋成了我们游牧的疆场，在这里，我们追逐磷虾，躲避天敌，围猎与逃亡的戏码日复一日的上演。渐渐的，我们褪去稚嫩，披上银光闪亮的铠甲，在冰冷海水中积蓄力量，在无尽游弋中锤炼筋骨。4年时间，我从巴掌大的鲻鱼蜕变成为肌肉坚实的成年鲑鱼。海洋赐予我强健的体魄，却也在我体内悄然种下一条不可违抗的指令。当第7个深秋的寒流再次浸透海水，一股灼热的冲动如惊涛般在体内奔涌激荡，归乡的烙印骤然苏醒。我环顾四周，千千万万的同伴眼中也燃起了同样的火焰，那是一种近乎悲壮的清醒，一种尘埃落定的决绝。哪怕前方是激流瀑布，是疾病利虫，是熊掌高举，我们也从未犹豫。不是因为我们无所畏惧，而是我们知道使命比生存更重要。无需言语，5亿条鲑鱼同时转向，朝着千里之外的故土奔涌而去。海浪翻腾，每一滴咸涩都曾托举过我们4载的游弋与成长，如今却无法挽留我们的决绝。作为海洋中的游子，我们拥有自然界中最神奇的导航能力，不需要任何仪器的辅助，就能在1.8亿平方公里的大海中精准找到回家的路。对我们而言，人生最难的不是找到归途，而是明知这条路的尽头是腐烂，是消亡，你仍愿意走到最后。逆流而上，注定是一场以血肉为基的远征。为了适应截然不同的生存环境，我们从进入淡水的那一刻起，便不再进食，不再喝水，完全依靠体内储存的能量完成这趟长达数千公里的旅程。河岸口的浅滩是迎接我们的第一道难关，锋利的礁石划破腹部的皮肤，贪婪的海鸥啄食充血的眼球，无数同伴在此牺牲。然而，浅滩的泥泞与血腥，不过是归途祭坛上的第一捧土，第一滴血。前方，河流的咆哮声隐隐传来，那是更严酷考验的召唤。落差数米的瀑布是考验勇士的试金石，只有最强壮、最英勇的战士才能撞开生路。跃起，跌落，再跃起，每一次摆尾都是对宿命的叩击，每一次逆流都是对使命的献祭。在无数次用生命做赌注的跳跃和碰撞中，无数个同伴因力竭或撞击岩石而亡。每一个同伴的坠落，都在我们心中投下巨大的阴影，提醒着我们，这归途的每一步都可能是生命的终点。然而，环顾四周，没有一隅退缩。我们眼中的火焰非但没有被恐惧浇灭，
反而在同伴的牺牲和血腥的刺激下燃烧得更加炽烈。我们昂起头，银甲虽残，目光如炬，向着那奔涌的激流，向着那宿命的源头，再次奋力摆尾，逆流而上。在踏上旅程的4周后，我们的身体开始发生了变化，躯体两侧出现点点红光，这是我们独特的繁殖色，颜色越红就代表能力越强。半个月之后，我们几乎变了个模样，雄鱼的背部隆起为驼峰，下巴扭曲成钩状。与此同时，消化系统逐渐萎缩，而生殖腺却蓬勃生长。这一系列的生理变化都只为一个终极目标服务，那就是繁殖。此时距离产卵池还有100多公里，但猎食者的利齿已在前路布下重重杀机。白头海雕如同悬于空中的死神，它们从高空俯冲而下，钢钩般的利爪深深嵌入我们因疲惫而迟缓的背脊。即便是鱼群中最强壮的战士，也难逃被利爪拽离水面的命运。然而，最令人心悸的威胁来自河岸。棕熊庞大的身影盘踞在河口与急流的关键隘口，看似笨拙的巨掌蕴含着恐怖的力量，每一次落下都伴随着几条生命的骤然熄灭。浑浊的河水与暗红交织，河床上散落着残破的骨肉，成为熊掌间撕扯的玩物和腹中的祭品。那些被命运截留于此，未能奔赴产卵池的兄弟姐妹，眼神逐渐浑浊，身体逐渐僵硬，最终他们的血肉将腐化为养分，滋养岸边的苔藓与昆虫，用死亡成全故乡的生命循环。原来大自然早已用最生动的方式写好了最动人的预言。回游路上，有人掉队，有人牺牲，但没有一人放弃。我们始终在坚持，哪怕身上早已伤痕累累，哪怕理想在现实面前逐渐变得狰狞，我们仍然咬着牙，流着血，笑着走。宿命不是终点，而是开始；理想不是执念，而是方向。终于，在枫叶又一次被秋霜染红的季节，我回到了那片熟悉又陌生的水域。水流清浅见底，溪底的卵石圆润如故，岸边泥土的气息与腐叶沉静的味道，与记忆深处如出一辙。那一刻，所有的艰辛，所有的耗损，竟都变得如此值得。然而，我的身体却已濒临极限。昔日海洋赋予的丰盈早已耗尽，只留下一副被利虫啃噬殆尽的躯壳。但即便如此，我生命最深处的本能依旧在燃烧。我耗尽最后残存的气力，用尾鳍在熟悉的卵石间刨出生命的凹槽。这是我精心布置的产卵床，不求华丽耀眼，只为给即将到来的生命一个充满爱与安全感的起点。当腹中那孕育已久的卵如珍珠般滑入石穴时，我灵魂深处最后一点炽热的星火也随之安然沉落。子不见亲，亲不见子，生生世世子亲相错，正是我们归于一生的写照。我无力地伏在浅坑边，意识如雾气般弥散开去。在永恒的黑暗降临前，我感知到微小的生命正从我们托付的卵中萌动苏醒。它们懵懂地啄食着，成长着，浑然不知滋养它们的正是我们消融的骨肉。我们以残躯为祭坛，以自身为第一道哺育的盛宴，静待新的游子长大。我知晓，他们将继承那枚永恒的磁针，终有一日，亦将循着血脉的指引，踏上这壮烈而循环不息的归途，以消逝滋养新生，以腐朽托举希望，在回游中相遇，在传承中永生。这大概就是生命最美的模样。